昨天钱爱德为了在小师妹面前证明自己，利用简单的破渔网，模仿渔民拖网的方式改良了抛头器，结果竹篮打水一场空，遭到了小师妹一脸的嫌弃，最后只能吃点葛树根，硬扛了一晚。就在今天早上，一场大雨席卷而来，把我们几个淋得跟个落汤鸡一样。快！这场大雨把我们保存的火种也给搞熄灭了，这可咋整？雨越来越大了，走，先不管了，赶紧先找个地方躲。我们冒着大雨，一路翻山越岭，跨越重重阻碍，终于在岛的西面发现了一个大型的山洞。这个洞比之前那个空间更大。这两天连续的暴雨，我们就先在这个洞里边将就一下。平头啊，这下雨搞得浑身湿哒哒的，好难受啊！感觉好冷。这样下去根本不行，必须先把火升起来。这个洞里面冲上来不少的垃圾，不过依靠传统的方式生火的话，难度太大。这该怎么搞？平头啊，我记得之前求生手册上面有一种雷击取火的方法，现在哪有雷？哼，看我的雷公助我！信求佛。不过钱尔德说到雷击，我想起来之前我们还有一个风力发电。我把这套装置给它拆了下来，这上面有个同步电机，我想尝试一下利用电机短路取火。还好之前前勤的时候提前烧制了一些炭布，今天终于可以派上用场。来，钱尔德，先把扇叶转动起来，再把正负极连接上，使其短路产生火花，再把炭布垫在下面。好，走了，这样我们就有了火，在野外有了火，我们就有生存下去的希望。牛批啊，平头！那必须的，2年的物理课的表那可不是白当的。不过有了火，洞里边就暖和多了。火的问题已经解决了，我想利用昨天制作的海竿，再次尝试一下钓鱼。如果能钓到鱼的话，在这种寒冷的天气里面，给队友们炖上一锅鱼汤，那该多好！当我来到海边，准备甩两竿子获取食物的时候，奈何今天风浪太大，尝试了半天，海里的鱼群丝毫没有咬钩的意思。哎，忙活了半天，一条也没钓到。不过现在是退潮时间，走，我们去赶海。我们沿着礁石一路找寻，发现了不少的海螺。哇，大海螺！这下面有一个，我个头有点小，还有这里。看看这些石头下面有没有。来，学长，把袜子给我。哇，大螃蟹！快！哟，还不小呢，还。等会儿，要夹住手了。用我的臭袜子熏一熏。哇，按住了，还是个独臂大侠嘞，这么大一个。哟，螃蟹，大螃蟹，快出来！好，可以。哎，平头，这边有2个。哦，这位新来的粉丝对礁石上的牡蛎情有独钟，打算挑一些下来给自己补一补。马上开始涨潮了，这是我们今天搞的海货，还是赶海食物来得快，得来全不费工夫。那可不是，要不是今天搞了这么多的螃蟹海螺，食物都是个问题。师妹，衣服都打湿了吧？咱们多进一点，抱团取暖。喂。哎，这一天天接案交货不说，小师妹也不理我，简直太难受了。钱爱德呀，我们是不可能的。不过我可以给你推荐最近很火的这个新域，能随时随地和附近的单身美女聊天，都是真人认证，真实靠谱，一上线就有人主动打招呼，聊得来的再约见面。这个最近的距离我们只有15公里，很有可能就在旁边那个岛上。这个不错，在哪里下载？能不能矜持一点？点击视频下方链接就可以免费下载。行，那我先从头。我来瞅，先赶紧吃饭吧。亲爱的啊，其实追女孩子很简单，长亭外，古道边，芳草田。来，最近辛苦了，来个大的。今天虽然没有钓到鱼，不过爽滑鲜美的海螺肉丝毫不比鱼汤差。平头啊，这种下雨天能生着火，吃上螃蟹大餐已经很不错了。哎，急潮乌牛，看我明天给你露一手。